今天的计划是去逛街。今天是我们在香港的最后一天，所以呢就要开始收拾行李。我只能说举步维艰，去退房喽。退房手续依旧是我来办理，办理好之后就开始了今天的主线任务——购物。购物之前当然要填饱肚子啦。今天的午餐消灭完之后，立刻前往第一站，挑选了几件心仪的衣服，还总是互相提建议。看看这个，我觉得可以买，我觉得可以，很适合你。每次都是不熟练的买单，根本用不惯现金。今天的目标就是把所有的现金用完。所以我们来到了专辑店。看这个呢，看你想来，哎，当你想要买这个，当然也少不了去搜狗。这边一直坐扶手电梯坐到七楼。那么努力的爬楼梯其实是为了买三丽鸥。露娜真的非常可爱，不仅拿下三丽鸥，还选了心仪的手表当做礼物。每个人都有非常多的战利品。最后一站，暴走零食。回广州，现在将观看高铁拆砖栏目。今天心情终于半糖现场。宝宝们这么快？出师不利。热情的小蜜蜂。宝宝我也不太会拆。看着表情就知道被美貌冲击到了。到我了，家人们。开始本栏目第二本专，可以看得出他很满意，还向我分享喜悦。下面的小蜜蜂选手，这个我已经买了很多本了，已经把开心写在脸上。今天的 vlog 就到这了。